欢迎回来最新新闻的现场。江宜大厦欢庆104周年校庆，在17号举行校友总干事回娘家的活动，结合江宜大厦上界出名的农特产品举行展售嘉年华，以创意营销农业。身为江宜大厦杰出校友的江宜市长吴敏辉嘛，当来到母校共享盛举，含校友各有各级农会总干事拍响同锣，做伙庆祝江宜大厦生日快乐，嘛共同来推广着台湾在地农特产。嘉义大学104年校庆活动17号开始，一直到19号，在南潭校区老街顶场。第一天除了有超过40多斤农会特色产品，含嘉义在地小农优质产品，伫咧现场展售，佮有结出校友回娘家，特别提供着两只行专地，予大家来品尝，予全校师生、校友含民众拢真娱乐，现场闹热滚滚。江宜市长吴敏辉特别登来到母校献上生日祝贺，期待伫咧欢度校庆的同时，嘛多多鼓励大家各位同时熟悉实在地吃当季的理念，了解到是农教育的精神。农会总干事的校友的学长姐也带着他们的产品来回到这里来，我们更看到了这一股无穷的力量。校长把它整合了以后，更从我们人生的一个健康，还有更多的一个我们过去的基础的发展之下，未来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新的医学院，这是我们努力在争取的，这所做的是为了整个人类的发展，更是一个永续发展，也运用了嘉义在这个地方，嘉义大学有非常多的条件，非常多的资源整合起来，一起往前推进。我想谢谢我亲爱的母校，我的校长跟所有的老师，有老师的指导，让我们未来更好。而嘉义事业因此呢，每一位校友展现更大的力量，让嘉义大学，我想面对更多的挑战，我们只有更好。我们祝福学校生日快乐，校运昌隆。嘉义大厦配合着台湾自控五控净零排放的政策，鼓励民众多多消费国产的农产品。今年校庆嘛，特别邀请着来自全台各地区农会，超过40斤的农特产品举办展售活动，欢迎民众到嘉义大厦来采购消费。啊，总干事回娘家之外，那我们还有相当多的活动。那我们明天有校庆典礼，有校友回娘家，那当然我们在人文艺术也不缺席，明天也有校友回来学校展示他们的作品。那最重要的，我们在嘉义县市里面，我们从10月28号开始到12月14号，我们有将近2个月的时间，那我们有所谓的想玩嘉义这个系列，那我们也期待嘉义县市还有云嘉南各位好朋友都能够来参加。那最重要的是在19号，我们有一个台湾中医药产学论坛，那我们希望大家来共襄盛举。我们嘉义大学会朝向我们另外一个新的学院的一个使命而前进。那这个是我们另外一个里程碑，希望这样的一个产学一个论坛，能够在中医、中药还有我们产官学做相当的连结，欢迎大家来到嘉义大学，谢谢大家。嘉义大厦校方表示，嘉义大厦的导游、牛奶和优格拢真出名。今年竟推出着相当有创意的酱油冰淇淋。在活动当中，除了好吃的商品，嘉义大厦的校园嘛真有特色。有卡诺纪念园区、园艺技艺中心、嘉义大厦植物园、动物试验场、嘉义大厦昆虫馆等等，会当让民众来体验或者是探索的所在，相当具有知识性和娱乐性。欢迎民众伫咧这个周休假期，做回到嘉义大厦来散步、佚佗。最新新闻，张定书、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嘉义是坐落在旧尖宿舍群的实验牧场，今年荣获了2023年的台湾室内设计大奖的金奖。那我们也非常的感谢林永涵建筑师，他可以透过作品看到嘉义市的努力跟价值。委员们针对它的时代性、公共性，还有以及社会相关的一些议题，由评审主动来推荐挑选出今年的评审团大奖。实验牧场在这个充满偏见的时代里面，其实它提供了一个
充满尊重及人性关怀的作品的价值。那其实这也体现出市长在推动嘉义市的文化治理的这个层面上面，其实都一直是用温暖以及跟尊重的这个人性价值来极力的推动嘉义市的各项施政。更多的支持让我们持续推动，让文化走进生活，那也可以让全台湾看到嘉义市的这个价值跟努力。谢谢。